好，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是我咳嗽。哦，呃，我看到一个圆柱形的东西啊，圆柱形的东西啊，这个圆柱形的个东西呢，看起来有的城市里边有一种建筑物啊，建成了圆形的大楼啊，这边都是幕墙的那种啊。现在我看起来就有点像，就这个圆滚筒啊，在空中啊，圆滚筒，这个圆滚筒好像是那个一根圆管子似的啊，一根圆管子似的，好像是一个空心管子啊，很粗的一个，比较厚，从高空当中慢慢往下走，这根管子呢是没有，就是一个圆圈的啊，不是一个圆筒啊，就像没有顶盖，没有底盖，就像个圆筒一样的，慢慢从高空，慢慢下来啊，好像就在这个地方下来，下来以后就到了这个地方以后，很可能就落到地上，落到地上以后就，筒内和筒外就切割成了两个不同的世界了啊，就这个圆筒里边和圆筒外面就完全，不同的一个世界，不同的世界。现在也搞不清这个东西是什么，反正他会说下来嘛，那我就慢慢等他下来吧。懒得花力气盯着他看了啊。这个同我之前排的很像，我有所有东西下来，我东西下来前面呢也看到是圆的，圆筒，一个圆形，但还不知道筒形的。现在呢，慢慢看到筒形，筒呢既没有顶也没有底，就是一个圆筒，当然很大的一个圆筒啊，就像至少像一个大城市的那个一个大楼啊，建成圆形的，完完全全这样子建成圆形的，围得过来，至少房子能包围得过来，至少不会比这个小啊，反正慢慢从空中再下来啊，正在走下来。啊，反正他会下来呢，我就慢慢等了，看看到底是什么一个东西，哦，那个这个东西好像这个咳嗽啊也同那个有关啊，因为排咳嗽嘛，经常排咳嗽出来这个东西嘛，上面也有关哦，到底有没有关系也不知道啊，等他慢慢等着看嘛，好，那就这样啊，好。